钟，1分钟我就来了。哎，时间到啊，我来了啊，我来了啊！来呀！哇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！等一下，我那看到臭小子啊！我看到好，我看到好，他在那边。丢了，给他看到。他跑不掉这轮，我一定要走到他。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我是小白羊，我是枣子，我是小杨，欢迎来到我们今天的超市找找。就是我们是很没有默契耶，没有 OK， 我们这次有默契的，1、2、3一起来 ，OK， 等一下，欢迎来到我们的你来找一找，没有错啊，今天这是第2集啊，然后看我们今天在哪里开场，在这个 fitting room 这边，对，今天我们找到一个安全屋，就是上次小杨我们是在那个 game 场那边开场啊，但是我们找一个安全屋，你们看，还有羊看啊，羊看啊，羊看四周围。我觉得你还是放弃，因为我人在躲。来呀，我怕你呀！OK， 这间我抓，然后 Yuki、小杨还有臭小子，你们3个躲。Yuki 跟小杨一起，然后臭小子1个人，抓到2个人以上 PS4。然后 PS4 嘛，好吗？然后一样，我会在这个安全屋里面等5分钟，你们到处去跑，然后15分钟的时间找你们。Baby room 跟 fitting room 不可以躲，因为上次我看有观众讲躲里面很臭，就是真的很臭啊，我们还是躲在里面。你可以吗，Yuki？啊，这个老王，上一集你躲在哪里？你自己讲。我不想讲啊。5分钟啊，你们躲，然后5分钟到了会在库里面通知你们一声，我会跟你们讲，然后你们自己好好阿盖一下，你们自己行我们讲啊。出我这个房间，你们全躲啊。结束了，打电话给我们，拜拜。去躲吧，小绵羊们，拜拜。躲。老爹来了，老爹来了。 5分钟，快点，你们看着5分钟开始计时。来，5分钟 ，Go。这是小白羊啊，哎，你看哇，真的，这人真的。我等下就控制你做好了，这个我跟你讲。你们看这个人，他完全都没有把我放在眼里。我讲5分钟过后我要出击了，已经在算住了，他还站在那边。有本事你最后10秒你还在那边打。大家看我怎样抓你们。这样大个的安全屋，只有我一个人，还有我的影子。就让你们看一下今天小白羊到底有几厉害抓人。话说我已经变身成灰太狼了，所以今天我不是小白羊，今天我是灰太阳。对，今天我是灰太阳。等下看我怎样抓我们就等啊，5分钟到了，就看我这个魔王出击。OK， 现在我们从那个 fitting room 那边出来了，然后现在我们要去找地方藏了，去躲进角落。上一集对，在角落那边，角落是最容易躲的，而且这个刚变态啊！我不信这是小白羊找到我们2个。对，如果你找到我们2个就切姑姑。不要你切了，你们一起耶！Yuki 他们躲很快哦，哇，比我还孬哎！不，我要走去后面那边，不给我还是要孬一点。手扶梯。来，给你们看美女。哇，美女哦，美女！躲你！这是女孩子的地方哎 ，Yuki 来这种地方，哇，来这种卖内内的地方。哎 ，Yuki 有没有好像不啱咩？这边的地方。哇妈，最孬就是我，还要开始找哦，我觉得。哦，这里3楼。我们先上去2楼，然后下去狙，下了狙我们再上了再下，上了再下。我跟你讲，一定找不到。各位观众，还有1分钟我就来了。小绵羊们，你们躲好了呀！灰太狼要出来抓你们了。那你们看一下我今天的真实身份。喂，我看追尾那边，不要，我来我这边太变态了啦，藏在这边。我觉得他完全不会来，你懂为什么？怎么？因为这边是女孩子的地方，他会觉得很害羞。我们躲在这边，跟你讲，他完全不会发现我们来，要吧 ？OK 啊，我觉得躲在这边。我觉得 OK。有没有在看那个追尾那边？30秒倒数。有人就会有写字。我真的不相信他可以找到我，他的垃圾。我老喂，藏那种卖内衣的地方，没有其他地方躲。没有，我们躲在那边哦。如果我们看到他这样走过来，我们就要移啊。OK， 我们先躲在那边哦。时间到，来通知他们我要出击哦。哎，时间到啊，我来了啊，躲好了呀。哎，时间到啊，我来了啊，躲好了呀，我来了啊。来呀！哇，出来了！来哦，我已经先走看看，不可以这样闹哦。哇，紧张！我们躲在这边就可以了。走，现在开始出发，等我让你们10分钟，计时 ，Go！ 我要出去了。那2个盖子不能抖下鸟哦。偷看。
紧张紧张。一般男孩子是不敢走进来这边的，然后很尴尬，你懂吗？只有女孩子逛的地方嘛。你们看，看到全部都是卖内衣。那边的经过都觉得我们这两个是变态来的。哎，那个安迪是看我们的，我们那个安迪走过来。是哦，走过来，我们要装作不认识啊。有地错了，就是小杨，你们等住，慢慢收这边，看看谁会中我抓到。哎呦！我现在自己都不敢起来，我怕一抬头起来抓到，我们就 GG 了，我们就要买 PS4 了。PS4 不便宜耶，我操！2000块啊！就讲这边没有很大啊，如果真的要抓好他们是一个都跑不掉我跟你们讲，我最少一定要抓一个，拿不到 PS4 不用紧，我讲出那句话我就一定要抓到。小朋友粉丝，刚你们应该看到小朋友刚才从外面经过，我就吓到，哇，更厉害！我从后面过，完全没有看到我，一个白痴。心累哦，在那边躲着看那种无微不微的东西。还有我们是最孬2人组，觉得好像要移一点，移一点，这边比较好。因为我这边视线会看到的。这边对，经过你看一下。小白好像是走过来了喂，哇，在哪里啊？刚才那个 Yugi 是看到他，我紧张紧张哎！旁边是卖内衣啊，我觉得他们应该没有这样不要脸啊，躲在内衣里面，我都不好意思进去啊，所以我就不要进去啊。他的卖内衣的地方躲在里面，你们都可以的话我放你们不用紧。极怕突然从那边走过来了。我懂了，你懂为什么我小朋友不要进来这边？我不敢进来这边，因为这边是。我那地方该小朋友经过找他。他看到我。看紧张啊！他们会躲哪里？最好是没有啊，怎么这样啊？已经很久了嘞。他没有讲厕所不可以。OK， 我们在那边的时候，我们发现厕所啊，走，我们走去厕所。男厕。在那边休息一下先。我几乎已经要绕完了嘞，一个都没有看到。我更紧张啊！他眼睛切掉。我先看一下，这样等一下。等一下，哇，我手有点酸。我现在真的没有头绪，我真的已经绕完这边全部了，然后一个人都没有看到。不用紧，我们在找，我就不信一个都找不到。走，我们可以找。小白羊，看你要怎样找我。我躲厕所，一人一间啊。你躲在这边，躲厕所，然后我躲这边。OK。看，一望无际，全部惨了，这轮真的完了。我跟你们讲，这轮死了，真的，一个都没有看到，还有5分钟而已。哇，我看我要用跑了。Yugi， 你的脚要站上来，不然会从下面看。我怕小白羊等下会从那个缝看那个脚，所以我要把脚抬起放在马桶上面，乖乖坐在那边，等到他找我们。小白羊，我厉害吗？看一下，我自己走。等一下，我那看到臭小子啊！我看到好，他在那边。丢了，给他看到。看到好。咦，那个他跑过去哦。好像这一间没有可以。他跑不掉了这轮，我一定要走到他。他跑过去，我可以看到好，他没得跑了这轮，你懂？看到他超明显，因为头发，我看到一个白金色头发的人一直在那边到处乱跑。不躲怎么样是不可以啊？连续4次跟他碰面，果然这个游戏不孬。我妈，他跑超快耶！我刚已经看到他了，他刚刚在那边，他跑脚头都不跑下了。内衣卖内衣啊，我就要试进去看一下，刚刚没有进到。不能过10分钟，我想出去，但是刚好像给他看到我，直接跑。哇，这么叫我进来这种地方哦？哎呦，很尴尬的一个地方，没有人，再找没有人玩了这人。勇敢点，真的是，对，真的
回来这个地方聊。这是一路看到他，真的太紧张了。更难抓咩？吊车轮真的吊住，最后1分钟。时间到了没？真的时间到了，过10分钟了，小白都还没有。还没打电话呀？我刚才在那个厕所太险了，我不知道做梦。哇，抽又抽啊，慢死！我那烟味有，哇，那时候现在也不懂时间到了没有啊。哎呀，起来起来！好像有看到，我好像一路看到他这样搞，反正我们注意一下。躲这边 ，OK。一个人都没有看到，刚刚看到臭小子，然后到现在就没有再看到他。讲哦，这样厉害躲咩？最后50秒，我左脚都酸了嘞，各位。现在哦，很像 Jackie Chan 一样，躲来躲去。最后一个地方，女装风有没有？时间到了，哇，一个都找不到，哇，真手是汗，超喘，一个找不到。哎，时间到了，时间到了，你们可以出来了。哎，时间到了，时间到了，你们可以出来了，你们可以出来了。 Yes Yes。躲藏很久啊妈！看到他这样多次，眼睛切没就是找不到我，切没你个切没王！躲在厕所就是对了。你们厉害，真的你们厉害！哇，我没有想到这样难抓，其实这边真的很小爆嘞，然后完全抓不到他们，完全看不到他们，不止 PS4 没有拿到，颜面都丢完了，什么灰太狼。让你们看一下今天小白羊到底有几厉害抓人。让你们看一下我今天的真实身份。我真的要抓好哦，他们是一个都跑不掉哦，我跟你们讲。哇，真的是给他们笑死了，这人。哇，我现在很想死哎！你们这讲很厉害，知道吗？就跟他们讲我是灰太阳哎，我讲我都抓，然后我一个抓不到，冰结果就控到他的头，灰太狼。哇，我抓不到小羊跟 Yuki， 我真的不懂他们躲哪里。不过臭小子哎，我是真的有看到他，我记得那是在卖运动的地方，我看到他的头发，我就直接冲过去，他人不见掉，然后就没有头发，其实只是假的。我放了一个头发在那边，他跑超快，我看你还有2只腿藏在哪里？这边太快了啦！哇，一个都抓不到。好啊，所以这局我输了，2连败，这个游戏2连败，到现在还没有赢过，不是没有赢哎，抓到一个还不用紧。一个我没有抓到，所以下一集就你抓哦，到我下一集就到臭小子抓。所以如果这影片可以过1000个赞的话，下一集就臭小子抓。你抓到 PS4 啊，你一定抓不到，我跟你讲，难到死，超级无敌难啊！我跟你讲，我要 PS4 很久哦。你抓到我就买呀！你打电话跟我讲啊。你抓不到吧？你不要想这样简单。我上一集也是这样，我是觉得很简单。如果你找到我们，我切姑姑。你切吧，我没有，我不要，我宁愿买我不要切。好，所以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喽。喜欢影片的话，记得点赞和分享，还有不要订阅小羊。臭小子，还有友谊。好啊，如果订阅我的圈，就记得来听旁边的小铃铛，还有记得 follow 我们的 IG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